大家好，今天咱上山采点毛榛子。现在这个时候，第一茬蘑菇完事儿，第二茬蘑菇没出呢，正好这空档，咱去采点榛子。这榛子熟得晚啊？这榛子熟得晚，它比那个榛子差10来天呢。啊，这家毛榛子还挺厚，来摘吧。哎呀，伟哥也怕扎手哈，戴手套了。哎呀，摘这玩意儿必须得戴手套，不戴手套你扎手上全是小毛毛，非常不好往下整啊。这个要是熟到时候一晃树，它就掉下来。哦，对，还是尖上多啊。对，这个毛榛子长得高，果榛子都在底下。嗯，啊，现在这个瓤自己就下来了，一扒开，啊，它就下来了。啊，那就是成熟了。这样就成熟了。咱咬开一个看看啊。看，这榛子皮儿多薄，看，瓤还大，瓤挺大的。你看这么点小榛子，瓤这么大，啊，抠出来，嘎嘎硬实，香不？挺香。这玩意得嚼，你越品它越香，越嚼越香是吧？对。伟哥，你不说一晃就下来了吗？你晃一下试试啊！晃一下，来晃一下，这样就还有几个。看能不能掉。呀，真掉了！哎呀呀呀，真掉了，全都掉下来了。哎，掉这一堆儿。这样就是成熟了啊！对，它这个根儿已经就要脱了。啊，这个多，这一上好几个，但是这上好几个就肯定有不好的。你看这仨就不行，这边这仨行。长得多的还真不行。对，就是2到3个一嘟了的最好。伟哥，这榛子咱还炒不炒啊？这个啊，啊，如果愿意吃炒的，咱少炒一部分。我还愿意吃这种生的嚼，越嚼越香，好吃。行，看抬多少吧，多咱就炒点。那咱回家炒点吧。哎呀，这玩意儿不那么好炒，它掌握火候很重要。再一个，它得晾干之后才能炒。啊，不能湿着还不能炒。对，你不能那么回去扒开就炒。还这么多说法呢。这玩意儿得小火慢炒，不能炒糊了。技术活呗。对，炒7、8分就行，完拿出一晾一干，哎，温度一下来就好了。伟哥，你抓紧揪啊！我在这待着，怎么感觉身体都扎挺呢？真是，我现在感觉脑门上可痒痒。你戴上帽子好了。这就不能动，你现在就出汗也尽量别擦，因为身上有好多这种毛毛，你要这么一擦，完了刺儿扎脑门上了。我现在脑门可刺了。戴帽子吧。戴上安全帽。那个他们有说你戴安全帽怕东西砸呀。爸，你这不戴手套能行吗？你儿子扎脑门都痒痒了。行，这还用戴手套？看老爸一会儿采半桶了。这个榛子多厚，看看这榛子多大。比刚才咱看着那个还大。看看这是什么花凋谢了呀？还是这啥籽儿啊？伟哥，满筐回家吧，饿抽抽了。饿了，走回家。这一筐也不少了，这一筐有30来斤，咱回家给它晾干，然后给它扒壳，然后炒了。走，没少整。一大筐。到家了啊，咱把这个榛子倒到地上晒它2天，然后就好脱壳了。没少采，不少。咱这个榛子可以脱壳了，你看用螺丝刀子一别一个，一个别一个，好整了。这榛子就是有毛刺扎手，有毛刺不好啊。但是咱整着不好，但是它也有好处。这个榛子很少招虫子，虫子上白啊，那它还保护自己呢呗。对吧？伟哥，你说毛榛子香还是火榛子香啊？我吃火榛子香。那还有人说毛榛子好吃呢。哎，这玩意儿不一定，你等这晾干了，我给你炒熟，你尝尝。抠了一小盆啊，裹一裹，把这个毛毛你看，裹一裹看，给它裹出去，然后咱倒着就可以晾上了。我差不多给倒着晾上啊。
好了，榛子晾2天，基本上都干了啊。咱今天给它炒出来。咱先炒这些啊，炒一小盆，完了到时候想吃随时再炒。好，炒这个毛榛子的时候一定少添柴火啊，慢慢炒，小火慢慢来。炒火真的没啥这个毛榛子壳太薄，它容易糊，一整就糊瓤了。啊。炒榛子还有个小窍门啊，咱搓小沙子。哟，沙子热乎烫手了吧？榛子倒来。炒这玩意儿啊，必须勤翻动，然后你再多勤尝尝，别整糊了，这玩意儿可爱糊。看，没熟，但是香了，开始变味儿了。差不多了啊，闻着一股就像炒瓜子儿的味儿啊，这差不多熟了，咱赶紧给它整出来，要时间长该糊了。给它倒盆里散开，完晾凉就可以吃了啊。掐一个看看咋样啊？尝尝香不香？来尝尝咋样？还是炒的香。炒的香。我愿意吃生的，生的越嚼越香。炒的吃多了干巴上火。炒的一到嘴里就香。对。